我出熊大，我出熊二，我出光头强，我出吉吉国王，我出毛毛。第一局可以消除，没有人淘汰。耶！第二轮该我出了。啊！我出乐迪，我出小爱。哎呀，这不超级飞侠里边的吗？我出大壮。哼，一点都难不倒我。我出包警长，我出多多。可以消除。耶！该我出了。我出洗衣机。哎呀，我出电冰箱。哼哼，我出电饭锅。电器类的那么多，我出空调。嘿，简单，我出电视机。可以消除。耶！该我了，我先出啊。我出剪刀。哎呀，好简单，我出石头。这个不是剪刀石头布吗？我出布。啊，剪刀石头布哪有第4个呀？哎，我出笔芯。那这你们都出完了，那我出指甲盖。啊，指甲盖。姥姥，人家出的首饰，你这样淘汰出局。不行，我还想着玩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那好吧，最后一次机会哦。到我出了，我出太阳。太阳，哎，我出月亮。那我出星星。那我出流星。我出地球。消除成功。耶！这个我觉得我们出的太简单了，我要出一个难的。我出，哎，青蛙。青蛙。我出壁虎。那你们两个出的是异虫啊，我出蜻蜓。我出螳螂。哎呀，胖妞说的难也不难呀，我出啄木鸟。啊，砖头，啄木鸟可不是异虫，你还是换一个吧。我不看，我就出啄木鸟，啄木鸟就是异虫。害虫，异虫，害虫，异虫。